8月受到台风影响，菜价不断飙高。记者实际来到市场，可以发现，像这样的一串香蕉，现在一斤就要价32元。菜价涨不停，但主计处公布最新8月物价指数104.38，竟比去年同期下跌0.45%，连续8个月负成长，创下金融海啸后新纪录。油电瓦斯都是下跌的状况，这三个合起来大概就影响总指数下跌1.48%。尽管油价下跌，但受到台风和中原需求影响，食物类逆势上涨3.4%，其中香蕉涨幅最大，高达40.25%。叶菜类像是青江白菜涨了45.6%，高丽菜、空心菜涨幅也高达近40%，让菜篮族大喊实在吃不消。真的涨很多啊，青菜都特别贵，70%哦，涨了70%啊。对呀、啊，贵的要死。婆妈抱怨连连也不是没有原因，因为像高丽菜从台风前一斤20元涨到60元，地瓜叶、白菜也一斤涨了30元，另外像是马铃薯更是翻倍涨，涨了40%至30%啊。对，客人有明显买气有差很多，当然差很多啊。不止民众喊贵，摊贩也感叹买气直直落，但受到油价下跌影响，贵桑桑的店价终于要降价。夏季电价正式结束，经济部宣布10月电价降价2.33%，家用400度电每月就能省下近27元电费，在物价齐涨的年代，也成为民众另类小确幸。东森财经新闻，徐少云、许宏超台北报道。